相看，相看，红梅花。
我们心里边特别激动，和我的妈妈，和千千万万的烈士付出是分不开的。我最怕有人问我，因为曾经有好多人问过我，你见过你的妈妈吗？我说见过，肯定见过，只是我没有记住她。 安葬在烈士墓里，所以说每次来，说实话，每年的幺幺二起，我一到这里，我心里都非常沉重。我很感动，我们整个重庆红本来自于全国都记下党、特别硬币战争的，就得到了非极高的尊重。在我们的革命先辈的烈士陵园前演唱这首《红梅赞》和《我和我的祖国》。 意义是非常深远的，我要把最美的歌声献给你，我最最亲爱的祖国。我们生活在新中国，我们感到无比的荣幸。我来自广西，心情很好，很激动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我特别自豪，我爱重庆，我爱祖国。我与祖国共成长，祝祖国繁荣富强，繁荣昌盛。愿我们的祖国越来越强大。 祖国强大了，我感到很自豪。这首歌其实我们小时候也唱过，但是今天那么多人一起合唱，还是第一次。而且就是现场有小朋友、老人，包括就是烈士的家属们，我觉得当时那个气氛就是非常感染到我。祝愿我的祖国天更蓝，水更绿，人民更加幸福，活力更加强盛。祖国，我爱你，我是从心里的爱你。我爱我的祖国，祝福我的祖国。